看像是我跟陈哥这样的距离啊，我也能够喷到你。可能那个人就是要对你动粗的时候，就是直接挤在他的眼睛。很大，还有音效嘞。6楼之一，6楼之一，开箱。不是1万5哎，那个角度稍看一个零，没有零的，我这边1万哇，后面没有零的，少一个。全民新攻略，就呼请就位，欢迎光临财富大楼，欢迎回家。各位可爱的住户，大家晚安，大家好。好，我是财富大楼管委会的主委曾木春，欢迎各位光临财富大楼。今天的财富大厅有新的住户来报道了，而且他听说是我们这个附近的里长。好了，你想要住得安心，只是门锁够不够牢，可能不够。更重要的可能是邻里之间有没有彼此互相照应。这个当大家愿意呢多看一眼，多问一句，多帮一把，很多守望相助大概就是这样发生了。它就不是一句口号而已，而是守住社区安全最实在的力量。今天晚上呢，就让我们一起来解密，提升整个社区守护的关键机制。介绍今天第一位幸福俏丽人妻陈佳怡，你好。好，大家好，我是佳怡。第二位全台最年轻的里长郭书成，你好。为民喉舌的林真宇，你好。大家好，上华，大家好。歌名有21个字的歌手林夕子，还有志新学妹啊，你好，你好。白宫三宝爸，Ben，大家好，我是阿 Ben 白金胜。功夫美国奶爸啊，班姐，恭喜班姐。好，今天很像来宣传演唱会是吧？哎，是，那不如就从你先来好了。出道了26年首场的售票演唱会，在6月14号。哎呦，恭喜恭喜！然后在从来没有办过演唱会吗？是，从来没有办过演唱会。对，那因为其实从 BAD 离开之后，已经有大概20年没有好好的拿起麦克风唱歌给大家听了。那这一次有这个机会办了这个战声演唱会，6月14号，然后在台北的华山 Legacy。对，然后当天呢会演唱一些脍炙人口的歌曲，然后也会借由这些歌曲把大家带回到我喜欢唱歌的那个时候那个年代。来，祝演唱会爆满！谢谢大家，谢谢陈哥，赶快加场，谢谢。隔壁的林夕子好像是第一次光临财富大楼，没错，学长好，学妹好，学妹好。今天推出你的创作专辑，对，没错。我发行了我的全创作专辑《我披着世界转动》，然后就是从词到曲到编曲到制作，就一手包办这样子。慢着，通常都是我追着世界，或者我跟着世界转动。什么叫披着？披着就是有点像是你把它扛在肩膀上，你去承担它，然后呢，你观察这个世界，它发生很多小小的事情，就你不只是观察，你还会带着它走。我披着世界转动啊！林夕子加油！好，谢谢学长，谢谢大家。今天有一个最年轻的里长来这边宣传自己啊！对，他的这个当时当里长，因为当里长好几次了，听说。哦，第二届了了，18年。你第一次当选的时候几岁啊？25岁就当选了。大学毕业的时候。你没有别的事可以做了是吧？啊，确实没有别的事，因为没有想做别的事情，就想要选里长。那你当选里长跟家人辅选有没有关系？哎，完全没有关系，靠自己，不是正二代哦，不是正二代。哇，哎呦，那很难哎，你知道他后来又搞了一个什么，一个村里长的学院，他整个搞了一个学院，教大家怎么样选里长。选举是有方法的。哎呦，选举策略和选举分析。那你后来有多少人投那个到那个书院去？我们4年前就开始做这个计划，然后大概有100多人来参加我们的100多人课程，对。然后讲师就你一个人。讲师其实有我，还有其他的里长或者是一些政治上的前辈这样。你还找了其他里长联合办了一个补习班？哎，没错。教人家怎么当里长，不错，很厉害耶，超强的，敦亲睦邻啊。今天呢，我们就聊聊居家安全啊。好，马上请最高层级主任秘书蔡尚华介绍一下今天的殿堂级大奖，请。
各位尊贵的住户，这里当中我们有送给大家的礼物，包含了庆州保级电组，还有极致鲜存锅具组，以及8.8公升的不锈钢气炸锅，还有银石独立筒床垫，还有总统泳池别墅的住宿券。希望大家用你们智力换取财力，这个当中就是你。第一回合我们要开始喽，准备，起，主力。想要检测你的家里是否疑似有被偷装针孔摄影机，最有效的方法呢是要把室内的灯调暗，还是开启你的手机热点？请什么？陈佳怡，快哦！最近刚好是一个新闻热度在，就是有关于针孔装设针孔的嘛。那如何侦测它？对，如何侦测？就是你要怎么样有那样子的一个危机意识？我认为应该是把室内的灯调暗。因为如果把灯调暗的时候，也许它就会有一些需要去捕捉光源或者什么的，或者是有一些你可以去看看有没有一些小红点，怪怪小红点在发亮这样子。那也许可能那个是一个可疑的拍摄设备。有人一点点的那样，好像那个什么什么袖扣一样的一个小，好像胸章一个小 mark， 可能1公分见方。就能就这种镜头，你看过没有？因为里面应该是会有记忆体。然后我记得以前我们在从事新闻业的时候，我们有时候会用针孔去做拍摄。陈佳怡，你做这个事情，居然我们会有一些调查报道的需求，这样子，所以可能会有一些针孔拍摄的话，它未必会有联网功能。当然，我不知道现在的这个科技是不是更进步了，所以我认为可能是把室内灯调暗。调暗，请你讲，掌声鼓励。现在这个有新闻说医美诊所偷装了针孔嘛，所以让大家人人自危哦。那要告诉大家呢，其实有一些简单的方式可以来侦测一下你所属的这个空间到底有没有针孔。包含呢，你可以呢打开你的手机的 WiFi， 如果看到有那种一大串数字是乱码的，也比较可能你在这附近有一些呢是有蓝牙设备的这样的一个针孔摄影机。同时呢，你也可以把窗帘都拉起来，然后灯关到全暗哦，然后用手电筒啊，或者是你的手机去照。如果呢它有这个闪烁的红点，或者是有一些小白点，也可能它就是这个镜头的一些反光。那这时候你也要特别注意了。那针孔呢，很容易会安装的位置啊，就包含了在电视架或者是面纸盒，然后甚至啊，有一些已经去的饭店哦，它是看起来像镜子哦，但它有可能是双面镜。所以呢，你可以用一个很简单的方式去测，就是你拿你的手指啊贴在那个镜子上。如果是一般的镜子的话，你会感觉那个镜子里头的手指头跟你的手指头中间是有一个明显的间隙的，有距离。对，但是如果呢，你是真的完全贴合没有距离的话呢，就要小心，这个镜子可能是双面镜。来，佳怡姐考一个首开纪录。哎呦7楼之3，好的，感谢。开枪，棒棒，1万。只有1/4超过1万。下一题。常见的社区巡逻箱，它设置的真正用意是要吓唬可疑的人士，还是缩短观看监视器的时间？请抢答。林希子同学，我觉得是缩短观看监视器时间。我乍看我以为他是吓唬可疑人士，对不对？大家想说哦，这边有巡逻箱，表示这边是一个巡逻的点，你知道吗？我以为签到就是警察远景的签到，我以为是巡逻远景的签到点。那他们会巡逻这里啊？但实际上，因为真的遇过他们在巡逻，然后真的在签，我就想，如果真的只是吓唬人的话，应该不会吧？我觉得它是有实际的功用，所以我觉得应该是有办法，真的是缩短观看监视器时间。缩短观看监视器的时间，请揭晓。还真的是吓唬。好，社区巡逻箱呢，就是比如说啊，你觉得你这个附近啊是比较偏僻，然后呢，或者是这是一个治安要点，你希望的警察能够固定时间比较长来这个地区加强巡逻，你就可以去跟附近的派出所来提出申请哦。那警察呢，通常会每2个小时就会来签到一次。对于这些宵小来说，就会觉得这个地方的警察很常会出现，很常会来，所以看到有社区巡逻箱，他们也会尽量避免在当地来犯案。好，可惜了啊！下题。路口新变化，斑马线多出了3条白线，它是为了要协助视障者，还是要提升轮胎的抓地力？请讲。郭书成，我好像也坏掉。你先告诉我那个斑马线多出那3条在哪里？斑马线就是斑马线这样子横的这样过去，然后它旁边会有3条线在它旁边，就是垂直那个原本的斑马线的那个东西。然后有3条白线，
对，它会有一个凸凸的，你走上去会有很明显的感受。哦，它是凸的，凸起的，对有点高度的。哦，对，你会很明显。它不是个全平面的就对了。它不是，它是用借由油漆的方式让它有一个高度存在。OK， 有个高度，所以它的目的是，它是要为了让视障者他可以知道要从哪边过马路，因为你一般的那个斑马线它很平，你不会感受到走路的时候可以怎么过。对，视障者可以感觉到它的高度吗？还用脚啊？对，是有点导盲用脚去摸啊对，它有点是导盲这样的概念，但是它是真的哦让你踩的时候会有那种触感，会不一样。它是延续一个无障碍空间的一个延续啦，就是它会配合斜坡道，然后让视障者以前是导盲砖，但是现在多了就是这个线条，让他们可能他在他的那个导盲杖，他在侦测的时候，他可以感受到这个断距的落差，可以让他知道说，哎，起始点在哪，然后终止点在哪里。他过马路的时候，他不会跑到马路上去，他会走在需要他走的地方，不会走偏斜，对不对？对。哦，他会一直走在这边，走在斑马线上这样子哦。进这脚。来，郭书成，好，我选6楼之3，开箱，还可以啊。非常好，希望他不来。下一点。真的。同理心虽然很重要，但是研究指出，当一个人的同理心过多，就容易会缺乏道德，还是表里不一。请讲。阿边，我觉得会容易缺乏道德，因为他太多同理其他人，那导致于说你同理的这个人，你必须要对其他人要有另外一个说法，以至于说自己的道德标准就不一了，对吧？你解释半天，不是就是表里不一的现象吗？对，所以我的答案应该是表里不一。没有，因为我有阅读障碍，我必须要念过一次之后再进去再转。对，那我答案应该是表里不一，对不对？可是万一答案是缺乏道德，你就不要怪我们喽。我觉得他是对的。比如说你喜欢吃酸的，但你那个同情心太强了，这个人要班吃辣的。杰不可以讨论，冷静。答案还没有出来，你先不要接急，不然你待会还要讲另一个想法。对，不要急着站身，好不好？不要急着站身他开站身演唱会，你不用站身。我来站下，因为我觉得他说的是对的。最后一次给你答案，来，表里不一。同理心过多，容易表里不一。请揭晓。本来是对的，因为当我们过度同理某一个人的时候呢，你就会整个人比较 focus 在那个人身上，而不是众人的身上。所以呢，你就会有时候会觉得，因为情感的关系啊，会很多的东西都偏向他，所以呢，还不如是道德深思，才会让你更公平公正去理解整个事情的全貌。你好好的自己改错，不能怪人啊。来，下一题。如果在室内环境遇到了要使用防狼喷雾的状况，专家就建议你应该要选择喷雾型还是水柱型？请讲到。林希子。水柱这个太简单了。要选水柱型。哦，为什么？我其实有买防狼喷雾，然后呢，我之前买的时候，我有点好笑。我那时候想说，哎，它到底辣不辣？我就在家里喷，然后我就把自己辣死了，我就一直在哭，一直在哭。然后因为它是喷出去，它是喷雾型，我那时候买的是喷雾型，这喷雾比较有效果啊。可是它会散开。它变成是散的时候，如果风一吹，就吹到自己的脸跟上。香水一样。所以那室内就可以喷雾啦，室内没有风啊。但我弄到我自己了，所以我觉得应该要水柱型的。它跟香水一样，在空气中你就会飘到哪里就杀到哪里。还有无差别攻击这边所有人。无差别。对，所以那这样子看起来，应该喷雾的效果比较好啊。但因为喷雾就会害到自己，结果自己可能眼睛很痛，跑不掉。因为我那时候喷，我其实是在盒子里面喷，结果它还是反弹到我，就光一点点就飘上来，就非常非常的强。真的哦。水柱型它就可以非常针对那个方向。水柱型，请揭晓。真的是哎，好棒哦。而且如果你是那种喷雾型的话，它也会比较四散开来哦。它如果离你的比较遥远的话，你这样嘶这样喷，其实也没有太大的一个功效在哦，而且还容易会误伤到友军。所以呢，反而水柱型的喷雾哦还不错，因为像是我跟陈哥这样的距离啊，我也能够喷到你，因为它那个水柱啊，可以在3米的它都可以喷，它就直接是射过去。
这样。对，然后呢，那个水柱型的那个喷雾啊，它也是做就是非常容易快速的拆装，所以呢，你一从拿出来啊，到你要射它啊，其实大概2秒钟的时间，然后又可以直接这么利落，不需要训练吗？对，可能就是要瞄准啊，不然可能就会中到别的地方。如果没有中到眼睛的话，其实就不会太有效。所以它还有那种胶状的，除了水柱型就是远一点的用，会就是可能可以在更远的地方就先让你受伤。一个是近距离，一个是远距离。对，然后胶状的就是你跟我靠很近的时候，我直接挤在你眼睛的附近，因为它很难擦掉。喷雾的话剂量比较淡。我是白痴吗？我为什么会让你挤在我眼睛里呢？啊？为什么？就是靠近你在挣扎，可能那个人就是要对你动粗的时候，你就是直接挤在他的眼睛。还有音效嘞。水柱和胶状也比较更容易瞄准，所以你会看得到它很明显的路线，它通常会有一个特别的颜色。路线。对，它会有一个那个路径，你可以。你也被喷过啊？哦，没有，但我确实有买，因为我们在比如说我们会访视家暴的，或者是我们会有紧急，这也算里民服务啊。确实也是里长要做的工作之一。所以像那种治安事件，我们要协助的话，其实老实说，我自己也都会带防狼喷雾。来，请选择。7楼之6。7楼之6，凯翔。开红盘了。好人。谁的？他抽到自己的。我自己的。哦，好吧。他买蓝牙耳机送妈妈。对，母亲节。5700元，我母亲节礼物。哇，多好的一个孩子。孝顺。还有47秒，来下一题。黑羊效应指的是一群人在欺负一个好人，完美主义还是与世无争的人，就最容易会成为那头黑羊呢？请抢答。阿边。我真的。阅读障碍又来了。对，我觉得是完美主义的人最容易成为那头黑羊。为什么？因为他要求了什么东西都很要求嘛。那也许其他旁边人都会觉得就是且得且过，他就变成那个特立独行的那个。对，就觉得你那么难搞干嘛呢？明明这种事情就可以的，可以就可以了，对吧？为什么追求的那么完美呢？与世无争哦，听起来像与世无争，应该是与世无争吧？你不要再扰乱我了！你看，你们制作单位派来的。完美主义，请揭晓。坚持，你要坚持。在心理学上呢，有一个名词叫做黑羊效应哦，它其实就代表着是一群人共同一起去欺负一个好人。那这个好人呢，他往往都是完美主义，而且他总是不知道我到底哪里做错了，为什么大家都要这样对我呢？所以它里面分成3群不一样的角色，就是黑羊只有一只，就是那个被大家欺负的人。那另外呢，一群就是屠夫，就是欺负他、讨厌他的那一群人。那还有一个角色叫做白羊，就是在旁边袖手旁观的人。来阿边，加油！我选个8楼之2。凯翔。哇，有没有？是。Not bad. Not bad. Very good. Very good. 来下一题。想加入守望相助队，其实也有年龄限制哦。一般来说呢，要年满18岁才可以加入，还是超过65岁就不能参加了。请承认。阿边。应该是超过65岁就不能参加。阿贝，你有观察到守望相助队吗？你有个观察到？有啊，有。可是很多，但是大部分年纪没有到那么的大。我看过大哥大姐，我也看过大哥大姐啊，但是我那些都是60几岁的，都是60几岁。是吗？不是退休以后才有时间参加啊。可是如果你65岁之后，你的行动也许就没有。现在是超高龄化社会哦。对啊。听起来是不是？你们是制作单位派来的？认为是他说的答案，超过65岁就不能参加的举手。哎呦，我陪你。哎呦，两个，睡，你有2票。天哪，3对3，这就刺激了。林真宇，你可是议员哦。里长说
里里长说，里长的答案跟议员的答案不一样啊。林正英会很尴尬，林正英。刺激如果真里长的不一样，我是比较就马上接地气哦修。，要上马上修，马上修。一局上课。可是因为我记得之前啊，包含到说什么民防啊、义警啊，他们是有上修年纪的哦，有上修吗？有上修年纪哦。本来是多少？本来好像也是65岁，但是义警民防他们有那上修以后过了没呢？搞不好上修还没过啊。到70，哦，已经修过了吗？对，这法已经过有了。上修。超过65岁就不能参加，请揭晓。哎呀！好，因为呢，有一些地区哦会是以成年才能够加入，有一些地区呢也觉得说超过18岁，所以可能会是18或是20。但是我们不得不说啊，目前呢大家的平均余命都越来越长，而且很多人呢过了65岁看起来身体还是非常的勇健，所以呢就不是以65岁来作为一个年龄的限制，而是超过70岁以后，我们才会觉得说哦，可能就比较不适合一起来参加守望相助队。好，下一题。警政服务 App 当中的守护安全这个功能，主要是要保护搭计程车还是独自租屋的民众？请讲。哪边？守护安全，搭计程车应该计程车都会有他们自己的 app 啊。那独自租屋，如果今天是老年人或是老人家自己在外面租屋的话，或者是一个人的话，需要帮忙的话，我觉得这个比较符合守护安全的功能。独居老人特别需要守护他的安全。OK， 请揭晓。哎呦！独居老人居家安全比较是由长照那个体系来做关怀哦，但是呢，我们会很担心说，有很多人可能是夜间才要回家啊，然后有可能是妇女啊，就会比较有这样搭车的疑虑跟担忧。所以呢，这个警政的 App 程式呢，它其实里头就有 GPS 的追踪系统，所以呢，也可以比较定位你随时的一些动向。甚至呢，有一些它可能是假的计程车司机，所以你在上车的时候呢，你就可以透过这个 App 去验证这个计程车司机的身份，然后也可以多一重的保障。还有19秒，加油！来下一题。跟踪骚扰类型当中的虚幻被爱，或者是幸福幻想，这是属于陌生跟踪骚扰，还是情感跟踪骚扰？请讲啦。郭书成，我认为这个是陌生跟踪骚扰，因为我觉得这个跟骚法里面的主体应该是所谓的被害人，所以他应该是对这个主体来说，这个人是陌生的，他是陌生跟踪骚扰，他并不是跟他有情感关系，比如说他并没有跟他有因为他是虚幻的被爱，对，妄对不对？他自己想象的那种。陌生，因为其实我并不认识他，但他就认为跟我有个幸福的未来，是这个意思？没错。请揭晓。如果是陌生人跟踪骚扰你哦，当然他可能就是幻想说有一天你可能会跟他在一起呀，然后对你有很多虚妄的这些想象。可是如果是情感跟踪骚扰，就是这个人他可能本来就是你的家人或者是你的另一半，但是呢他的控制欲、掌控欲非常非常的强，所以他要随时呢可能在你的手机里面装一个定位系统，他要随时掌握你的动向，然后甚至他可能会希望一天到晚都把你绑在他自己的身边。那我要选6楼之一。 6楼之一，凯翔。黑色的。不是15000哎。1500，冷静。1500啊，那个角度稍看一个零，没有零的，后面没有零的，少一个零，就2个零而已。没看过少一个零哦。哎，这个回合最高金额还不是15000，是18000啊。最后一题，请助理。全台唯一的故宫博物馆警犬队是由4只拉布拉多还是黄金猎犬组成的？请讲。太快了，紧张了，我每次都多想抢。你才听到黄金猎犬，你疯了？来，嘉怡姐。我认为是拉布拉多，因为看到过去比较多的警犬、搜救犬，可能是拉布拉多的品种比较多一些些。请揭晓。故宫为了要保护这些珍贵的文物哦，所以他们呢也有警备犬。然后呢，为了要让大家呢更明确的知道他们就是故宫的守卫犬哦。过去呢他们会穿这个防护衣，上面写 K9，但是现在更直接，就写着故宫警犬，然后会定期在周边来巡逻。来，嘉怡姐找一个。开个低楼层的5楼之5。好的。凯翔。一样是2个零。
也不错。我们总结一下大家的得分情况 ，OK？ 陈嘉怡10600元，郭书成忙了半天9500元，林真宇没有参与感，林希子负的5700元，阿边厉害了，今天12000元，然后班杰重新出发，好不好？加油啊！来，领先的是陈嘉怡跟阿边，掌声鼓励，来。谢谢各位祝福来到第2回合，加油！我们子弹飞一下是无所谓的，因为现在第1名就12000元，我靠，很好笑，其实很好笑的 ，OK。那没有开张的更不着急啊，OK。准备，请主题。研究指出，看起来无害，却在背后偷偷捅刀的同事，他具有模糊焦点，还是凡事留书面记录的特质？请抢。郭书成，哎呀，我认为是模糊焦点。通常这样的人，他并不会有很鲜明的这个个性嘛，所以他才需要在人家背后偷偷捅刀。不然的话，如果是凡事留书面记录这样的人，他可能直接可以明面就讲这样的东西。所以我认为还是模糊焦点的人比较容易偷偷捅刀。模糊焦点的人容易偷偷捅刀，请揭晓。掌声鼓励，很好。好，模糊焦点的呢，就是他在跟你讲任何东西的时候，同一件事情他会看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因为呢，他总是要把自己从这里面的所有的责任都摘除出来哦，所以他可能对你说的时候，他就会说，哎呀，可能是老板很烦呐，他就要我们这么做啊，可是呢，对老板的时候，他可能就又会说，啊，那个部分不就是某某某负责的吗？所以呢，他一定会对每一个人说的都不一致，尽量就不会留什么书面记录，而是会故意都打一些模糊仗。郭书成，好，郭里长6楼之3，6楼之3，开枪，漂亮，很多的19000，来，请出下一题。专家表示，车祸时从前方碰撞轿车的驾驶后座还是副驾驶座受伤的几率是全车最小的？请承认。这你应该要知道吧？这你应该要知道。从前方哦，两边冷静，前方碰撞，对，驾驶的后座还是副驾驶座受伤几率最小？最小吗？哦，最小是前面最小，前面有很多那个会碰那个 airbag 就是安全气囊，那个安全气囊，后座没有安全气囊啊。副驾驶座请揭晓。在后面的，为什么？因为婴儿座都是放在驾驶的后面啊，所以它是最安全的。宝宝的婴儿座椅一定是放在后面的。因为呢，人的本能哦，在发生意外的时候啊，你一定会下意识要闪躲。那驾驶就是操控那台车子的人嘛，所以呢，他一定会先避开自己会受伤的位置哦。那通常呢，驾驶座的正后方的这个位置呢，它有更多的一个缓冲空间，然后驾驶又会比较保护到这个区域，所以呢，它会受到伤害跟波及的严重指数是最小的。反而呢，是副驾驶座的这个位置哦，就很长，是最容易受伤的一个地方。可惜了，好，来下一题。为您服务的里长每个月的薪水主要是来自政府提供的薪资，还是其他兼职的工作？请讲。来，这么巧就你抢嘛，就这么巧。来说话。如果以法规上来说的话，应该是其他兼职的工作，因为理论上来说，村里长并不算一份职业，他也没有固定的薪水。对，有啊，它是事务费，没错，他现在给的叫做村里长事务费，它不是薪水。是吗？所以我们也不享有劳健保这个或者是公保这个东西。对，那我没有。那有发票吗？没有，就是它会是一个不需要透过一个很类似无给职的感觉。对，它其实，在法规上它其实是无给职。但他薪水是固定的吗？我们每个月会有金额是固定的一笔费用5万块的叫事务费，那它通常是不经过核销就可以给付的。其他兼职的工作是，请揭晓。够感。来，郭哲，请选择。 5楼之3，在我楼下。 5楼大树大家伙下面，你觉得？没错，还会是一个大家伙。开枪！
是哎，可以。哇塞！我觉得他搞定了，我觉得你差不多搞定了。来哦，来下一题。情绪勒索是一种常见的亲密关系当中的操控行为，其实是勒索者他想要引发你的罪恶感，还是情绪共感？请陈浪来说话。我觉得是想要引发罪恶感。如果你要引起情绪共感的话，你应该是要把你的观点讲出来，去感动他，让他感受到你的感受。请揭晓。鼓励一下阿边来个7楼之3好了。会不会真的是在同一条？同一排这样。对啊，搞不好真的是。很香。耶！有哎！哎呦，这栋楼住的人都蛮有钱的。对。下一题。救护车车头的1119，它的字样做成反的原因，是因为根据光学反射的原理，还是它是要给直升机看的？请查。嘉怡姐，直升机，为什么给直升机看这个？因为我们在电影里面不是常常看到有那种高空救援什么的，当后面有警铃的时候，然后这边我开车，我的照后镜看到后面字是正向的字，因为它是反字，可在我的镜里会看到119，了解意思吗？但是你为什么要知道它是119啊？所以你看外形不就知道？我才能让道啊，或干嘛的什么？了解意思吗？了解了，好不好？请揭晓。真的是。可惜，下一题。对到邻居不断的发出噪音，这应该是要向警察局还是环保局来申诉是比较有效的？请抢到。陈嘉怡。虽然我们通常申诉恶邻居是打给警察，但是我想噪音也是一种污染，所以我的答案是环保局。该不会这也是一题常识题了吧？我觉得还可以。这样压力好大。我觉得还可以。来，请揭晓。对啊。被邻居吵到这个噪音哦，它事实上并不是环保局所属的全责，所以他们没有办法来做处理哦。而且呢，这种人为噪音啊，它常常是呢，很间断的，它不是一个连续性的。它可能他们在吵架啊，突然很大声，或者是狗狗啊、猫咪啊，可能有一些这个动物的声音哦。可是它真的拿那个分贝的监测器来的时候呢，又没有办法很完整的去监测出它好像超过了某一种分贝，要来对它开罚。它其实可能只是很恼人的声音，所以最好的方式呢，就是请警察来处理，那也比较能够来进行劝阻。我补充一下，就是如果是非定期性的，比如说突然它开始很吵的话，通常是警察来处理紧急事件。那如果确实是像那种，比如它长期会撞那个，比如说地板，或者它长期有什么样的噪音，但是长期发生的话，确实是要请环保局他们来做噪音的检测。然后通常，比如你用录音的方式检具一些证据，那环保局就会在特定时间来你家帮你做检测，这样子。里长说完，议员说来。我觉得应该可以再补充一下，比如说像是工厂或者是机具，然后包含到比如说抽水机、抽水马达等等的这种是常态型的噪音的话，是可以请环保局来去测分贝。如果确实有超过分贝的话，是可以立即开罚的。下一题。当我们对于他人感到不解的时候，都容易会倾向以成长背景还是星座生肖来解读这一些状况。请起来。来，阿边。我觉得应该是成长背景来导致于他做事情或应对事情的态度。他怎么会这样子啊？哦，原来他住在什么地方？哦，原来他住在山上，他住在乡下。也许这个人他比较节俭，他比较不会大手大脚去花钱或怎么样，跟他的成长背景有关系啊。我觉得很像星座生肖了。好了，已经成长背景。我觉得是成长背景。来，请揭晓。好多那种
我们会觉得说，这个人啊，他如果呢在长大之后性格上面有一些缺陷或障碍的时候，就会倾向觉得哦，可能是他的内在小孩在从小的时候的某一个部分有某一些的缺憾，来自他原生家庭的一些课题，带到了长大的时候还继续要去解决。哦，他可能是单亲家庭的孩子。就是你会做很多这样子的一个串联。可是其实我们一个人成长的过程当中呢，你还有很多社会上面的一些因素啊，或者是你一些交友上面的状况，都并不会只是那么单一，就只来自于原生家庭。来，阿边搞一个8头之3，你知我知，独眼龙都知。凯翔，少了一个零。来下一题。住社区想加装监视器，依照现行法令的规定，镜头应该要避免长时间拍到邻居家的门口，还是社区公共露台？请承办。一定是邻居家门口吧？你一直对着你邻居家门口干嘛？那他家出出入入，你也被你拍下来了，这样就很奇怪啊。邻居家门口，请揭晓。好，那其实呢，如果有一些人啊，他还是希望保障自己的一些居家安全呢，会装设这个监视器啊，那就要小心，你至少这监视器不能一直对着人家家里的门口，把他家每天出入的这个分子都拍得一清二楚，你这样就侵犯到别人的隐私喽。所以呢，你可能可以拍在比较公众的这个道路上面，然后确保自己的安全，但是不能侵犯到别人的领域。来阿边，来个8楼之2。凯翔，哎呦！搞定，你也搞定了。18秒，最后的2题，最后的2题，大家加油！下题。为了深化社区守护力，屏东人民服务处携手邮差还是外送员，一起打造更安全的社区，请承办。我认为是邮差，因为外送员感觉起来我们比较没有办法用一些规范去要求他，因为这儿个区域没有人叫外卖，我就不会来了。也许。那这一区没有信，我也不会来送信啊。但是即使那一区送信频率没有那么高，但他可能有包裹啊，而且他还是会有邮局啊，他还是会有固定人员编制啊。那林振宇是认为这2个你知道的是这2个都有。据我了解是有，但这个题目特别指定的是屏东荣民服务处。但是其实呢，在我们就是各县市，然后各社区，大家都有不同的合作，所以请揭晓。好，可以看到其实呢，现在啊，蛮多的这个偏乡地区啊，如果呢，为了要让大家更达到守望相助的方式哦，其实呢，就可以透过呢这个邮差他们在投递的时候呢，也可以看看说这里的长者他看起来身体有健康吗？还是有正常出来拿信件吗？会不会好久都没有看到他出现了？那至少呢，都可以随时来做一个通报。请选择。选一个边间8楼之6。好的，凯翔。漂亮。邻居帮忙啊！这时候还要帮什么忙？我才谁啊？哎呦！住户通知，要收金还是真假？要收金还是收银？金的。您准备卖音响赚钱，一台音响进价2500元，卖3500元。客人拿6000元来买，你找了2500元，后来才发现，哎呦，那张6000元是假钞啊！请问你一共赔了多少钱？我一共赔了应该是5000元，因为什么？音响成本2500，然后我又找给他2500的现钞，所以2500加2500是5000块。对，5000元，恭喜答对。 5000了。所以我们就加5000了。哦，只加5000吗？那我还是要打车回去啊。多分数那么高。来，最后一题，请出题。半夜特别容易会感到忧郁、心情不好的原因，是因为太多事情打扰自己，还是大脑已经卸下防御？请承办。林夕只要脱贫了，加油！哦，手打肿，这都打肿了。有认真打。半夜特别容易感到忧郁、心情不好，是为什么？我觉得其实是因为大脑已经卸下防御。
你有阅读障碍是吧？没有，我很紧张。这两三行你要念多个？久？请揭晓。因为我们是一个体面的大人呐，所以早上不管遇到任何狗屁倒灶的事情呢，你就会武装起来，把自己盯在一个状态。但是，一整天呢，其实你也累了，回到家呢，你已经卸下了所有的防御哦，然后大脑这个时候呢，它也不会再那么的理智，所以只要有一点敏感的情绪，你就会变得特别的 emo， 然后所有都会被很放大。林希子准备脱贫，来我选6楼之一。 6楼之一，开箱。公平了，我以为是400块。有，后面有个零，后面有个零，后面有个零，3个零。好了，比赛结束，今天新手运厉害，耶，幸运。郭书成跟阿边进入冠军争夺赛。很好。新手运爆棚，郭书成，耶，干得好。请问要先答后答？我先打。先答，记得无缝接轨的答。OK， 加油，请注意。SMART 自我保护原则当中的 S 是 safety 还是 shout？ shout。请揭晓。Safety， 来，可惜了，换阿边准备，请注意。若遇到野狗要攻击你，你应该要跟它尝试沟通，还是无视它？无视他。请揭晓。来，请选择。8楼之2。8楼之2。普通哎。要不要？不要。放弃。放弃。放弃。郭书成准备，请注意。台北市守望相助队的共同装备包含了警笛还是警棍？警笛。请揭晓。我是新北市的。阿边准备，请出题。一般社区巡逻箱通常会上锁还是不上锁？不上锁。请揭晓。哎，为什么？哎，你们可以加油一下嘛！我们现在是答对。有啊，我们很认真啊。来，郭书成准备，好，请出题。大桥头这个地名由来是因为位在台北桥还是忠孝桥的桥头处？台北桥。请揭晓。终于答对了，太好了！来，请选择。好，我选6楼之3。更惨。9千，让我放弃。可是你剩一题了，我觉得剩一题，那我拿了吧。比黑马后，因为剩下对，你快笑岔了，你冷静点。我们要加油。 9000进账。来，请助理。大稻埕的命名由来是晒稻谷的大工厂，还是稻米出口的地方？稻米出口的地方。请揭晓。丢定嘛，大丢定。大丢定，晒嘛，就是晒嘛。啊，你是为什么？你台语哪会这烂咧？你大丢定嘛，你唔知啊？哎呀，啊，你真正是。郭书成准备，请助理。 中国人怕会触霉头，通常我们不会赠送芭乐还是梨子？梨子。分离嘛。分离，对不对？请揭晓。这个送分送惨了，你不管开到多少都要保留，好不好？那我要点子在你手，越大越风流，选角。8楼之3，8楼之3，8楼之3，没有的啦。哇，好惨！哇，1500，你运气不错，进账。没有下一题了，但你的落差差多少？13000，2万，你只要24000，反超。准备，请助理。根据文献记载，最早出现的是肚兜还是马甲？不，肚兜。最早出现的是肚兜还是马甲？肚兜，请揭晓。肚兜汉朝就有了。哇哦，来，请选择。哦，我来了，24000的话等于1次1万，你每次12000就赢了。来了，你还有一题。7楼之3。 7楼之3，
哎，我刚刚说多少？每次多少？ 12000，每次12000，13000，进账。哇，好紧咬哦，好紧咬哎。现在只差1万，来最后一题，记住题。苹果还是樱桃，因为含有褪黑激素，当做宵夜吃，还有助眠的效果。樱桃，请揭晓。拿背了，阿边，只要选到1万，再来就这边了，1万8000吗？对，就1万8000还是7000？来了，哪里？1万在哪里？ 1万在哪里？选出来。给我一个8楼之舞8楼之舞，1万。 ，1万，拿遍，拿遍，拿遍。1万是给我。恭喜！哇，666哎！哇，666，好幸运哦！恭喜阿边逆转胜！逆转胜的阿边可以得到什么礼物啊？我们要送的礼物呢是 Glowlux 的不锈钢气炸锅，精美的不锈钢8.8公升的旗舰1底5面翻面，红外线锁住肉质，胸肥炙烧复热是一种预设的菜单，3餐1机搞定啦！送给你，好不好？恭喜恭喜，双喜临门！知识就是财富，请努力增加你的智慧，累积您的财富筹码。打开金户的致富密码，别忘了，这周每天晚上9点就在全民新攻略，拜拜。全新赛事带你一起长知识，用你的智慧解锁财富大楼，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全民新攻略，快点来订阅！